看一下，walk-in cooler，walk-in cooler 的里面那个什么，里面漏水，然后呢是，你看它那个下水道，然后呢那边估计是 freezer， 那边因为我还搞不太清楚，然后呢他们水下来之后，一般的话没有地方走的话，他们都用装这种那个 water pump， 然后呢，他刚才我让大家看了，他下面一直流水，我看那个水是从哪儿来的？哦，他怎么一直在转？这个不应该一直转的，只有它满了之后，它才转。它不满的话，就是水位达不到一定水位，它不会转的。这water pump 有问题，哇，这water pump 有问题。然后呢，因为这一般都是装在空调上的，也就是说这两根线是那个 safety 的，就是它可以，假如这儿堵了的话，水排不出去，然后它就把空调关掉了。这个的话，然后呢，它就不放这个了。OK， 现在呢，这个水泵它是只有在达到一定的水位的时候，它才转。现在你看，你听，现在它一直在转，那就哪儿有问题了？我先看一下这个水是从哪儿出来的，你看，然后我一弄之后呢。然后它这个现在水泵停了，然后呢，你看，我让大家看一下，这都是没有做 maintenance， 然后呢，它应该是这个东西把水泵给架起来了，所以呢，这个水泵就以为这里面有水，所以它一直在转，看到没有？你看那是霉菌，看到没有？那是霉菌，然后呢，你看，我让大家看一下，这都是霉菌。然后呢，因为在这个 cooler 中，然后这个霉菌也是可以长的，在 cooler， 然后还有在空调里面的那个室内机，你看，然后呢，它这种的话，然后湿度都特别大，所以呢，霉菌会在里面长，所以呢，你每年至少要清一次，你看到没有？你看，现在我就把它取掉之后呢，然后你看它这个叫什么来着？这个 water pump 它就停掉了，看到没有？它就是刚才是里面的霉菌把它卡住了，卡住之后呢，这个 water pump 呢就认为这个里面有水，所以它一直在转。这个工作原理是只有水位到一定的时候，它才开始转，不然的话它不会转的。OK。然后呢，我看也在上面先把那个电源关掉，我拿下来给它清一下，它刚才漏水应该是从上面哪儿出来的，我先给它先清一下，OK。然后呢，我们来清一下，你看它，哎呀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这个霉菌长的。霉菌长得特别厉害，它把福子给顶起来了，顶起来之后，所以呢，这个水泵是一直在转。这个水泵应该是水到了一定的水平之后，它才转一下，它抽下去之后，然后它就会停掉。是这样，不是现在这样一直转，不是这样的。我给它清一下，整个给它洗一下。你看，我让大家看一下。这个是控制水的泵，也就是控制水的开关。这是控制水的开关。然后呢，当水达到一定的那个水平的时候，它就把这个电接通了，然后呢，这个水泵就开始转。OK。然后呢，那里面还有一个 flow switch， 看到没有？那个 flow switch 就是这边假如堵了，这个水出不去，或者是水泵坏了，这个水位再高的话，然后呢，它就会把你的空调关掉。就是你这边要是连到空调的那个温空气上，然后呢，这样的话就是它就把你的空调关掉了。
OK， 这个的话，因为它是放在库勒上，用在库勒的，所以呢，它没有放这个来控制这个你的库勒。把你的库勒关掉的话，那它这些货都坏掉了。所以呢，它即使让它水流出来也没有关系。所以呢，它这个没有这个第二个福字的开关，没有连在电路上。OK， 现在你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水泵，水泵里面那个什么东西朝上放水的。然后呢，它现在那个水。它不朝外走了，你看这儿，看这儿，哈哈，就成了一块布了。OK， 我现在把它都吸走，然后呢，我把后面也给它吸了，然后呢，看我让大家看一下这个另外一个full switch，看那个一晃这个就是刚才这个 safety switch， 这个是 safety switch， 这个是那个 water pump 的 switch，OK， 那个是 safety switch，OK， 你看这个洗干净了，然后放过去应该好了，好了，把它放过去了，然后这一节管子我也给它剪掉了一节，然后呢应该好了，然后每年的话从这儿倒一些 bleach 进去，这样的话就会把那些霉菌杀死，然后呢就会自动的给它抽走了，所以你不能等着像现在一样。都一成块了，那就吸不走了，会挡住这个 water pump。OK， 这个应该就好了。我现在把电给它插上去。